是哪儿来的叫花子呀？在我们侯府门口吵吵嚷嚷。秦姨娘，求求你救救我娘！求求你救救我娘！求求你救救姨娘！什么姨娘啊？你和你娘啊，早就被我们赶出侯府了。我才是世子的正妻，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赶紧把这两个叫花子给我轰出去，省得脏了我们侯府的面。快去放开我娘！我才是世子的正妻，娘，放开我女儿！还不赶紧把这两个叫花子给我轰出去！娘，你醒醒！娘，侯府，我这是重生了。安安醒了，感觉好点没有？娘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做噩梦了？不怕，有娘在呢。让娘摸摸看。好在不发烧了，你都烧了好几日，吓死娘亲了。这是我6岁发高烧的时候，我记得就是这几天，失踪1年的爹爹带着秦青青和秦家恒回来了。秦青青仗着救过渣爹当上了姨娘，还把我和娘亲赶出侯府。怎么不说话？是饿了吗？既然老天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一定要保护好娘亲，不让娘再受任何的欺负。娘，儿媳给你炖的参汤，您多少吃一点儿。你拿下去吧，我没胃口。娘，就算大哥没有信儿，你也不能不吃饭呀，身子骨要紧。是啊，老夫人，为了身体，多少你还是吃点吧。祖母，安来了。祖母好。这小家伙以前每次见到我都躲，今天怎么不一样呢？祖母，安安给你送好吃的来了。安安，过来。给祖母带什么好东西呀？当然是会让祖母开心的好东西啦。真的要给祖母吃这种臭乎乎、黑黢黢的东西吗？娘亲，你要相信我，祖母会喜欢的。前世我身体不好，常年卧床，娘亲为了照顾我闭门不出，导致我们母女俩在府中无依无靠。这一世，我要在渣爹带着那对孤侄回来前，给我娘找一个靠山。娘，听说您身子不爽，吃不下东西，就给您做了点小吃尝尝。你有心了。没想到这孟氏这么有心机，平日里闭门不出，转头就带孩子来讨好老夫人。祖母，你快尝尝，这个可好吃了。沈石安，你在胡闹什么？居然把这么臭的东西拿来给老夫人吃！沈石安，你在胡闹些什么？
居然把这么臭的东西拿来给老夫人吃。这个叫臭豆腐，闻起来臭，但吃起来可香了，是我娘亲手做的。祖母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没人知道，出身名门的沈老夫人祖籍是潇湘人，来京城这么多年，最想念的就是臭豆腐。这是你亲手做的啊？安也有帮忙哦。祖母，快尝尝。前世祖母虽然不喜欢我和娘亲，但是在渣爹休妻后，还是给了娘亲一些钱傍身。目前看来，她是做靠山的最好人选。哎，大嫂，不是我说你，安年纪小不懂事就算了，你怎么也这么胡闹呀？居然把这种来路不明的东西给娘吃。这个不是来路不明的东西，是我娘亲手做的。祖母，你快尝尝，真的很好吃的。自从离开家以后，我便再也没吃过这个味道，没想到今天还能再尝到。味道不错。哎呀，难为你还专门学了这个。祖母，你以后要好好吃饭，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要不然我和娘该担心了。你这个小家伙，居然还管到祖母的头上来了。哎呀，娘，我这参汤呀炖了足足3个时辰呢，来，您快尝尝。我已经吃过东西了，这个就放这儿吧。大嫂，你今天怎么有空过来看娘了？前些日子安安生病，哭着闹着要找祖母，这些天她病刚好，催着赶着要见祖母。哎呀，安安，这么想祖母，那以后多来找祖母玩好不好啊？好。说来也真是奇怪了，安安爹爹失踪这么久也不见安安想爹爹，这才几日没见祖母，想的跟什么似的。娘，我也是一时口快，您别生气啊。不会说话就别说，侯府不缺到处传话的。祖母，爹爹那么久没回来，是不是因为不喜欢安安，所以不想要安安了？是不是因为外面的小孩子比安安乖巧懂事，所以他去给别的小孩子当爹爹了？哎呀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你爹爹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他不可能做别人家孩子的爹。安安，别害怕啊。怎么不可能？上一世渣爹不仅给秦家河当了爹，还让他做了侯府的世子。不过这一世，秦家河再想当世子，可没那么容易了。娘，我说话虽然不中听，可也是事实啊。您想一想，玉北失踪1年多了，生不见人，死不见尸的，也不知道具体情况怎么样了。兴许早就……哎，娘，我说这些话都是为了咱们侯府好呀。这玉北要是一直不回来，世子之位就一直空着嘛，那咱们侯府以后可怎么办呀？祖母，你别担心，爹爹很快就会回来的。真的吗？娘，你真听一个小孩子的胡言乱语啊！整个侯府上上下下花了多少人力物力，找玉北1年多了都没找到，他怎么可能突然就回来呢？安安没有胡说，安安昨晚就梦到爹爹回来了。梦到？果然是小孩子，梦里的事儿怎么能当真呢？祖母，是真的，安安和爹爹父女联系，爹爹真的马上就要回来了。祖母，你要相信安安。好，安，祖母啊，相信你。娘，你怎么能听个小孩子的梦话呢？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不好了！
老夫人，不好了！哦不，是太好了！世子他回来了！啊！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玉北回来了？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人已经进侯府了。啊！你爹真的回来了！哎呀，你们果然父女连心，你是侯府的小福星啊！快走！玉北，我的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娘，孩儿不孝，让您操心了。快起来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爹爹，祖母，爹爹，他真的有别的孩子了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别多想。玉北，他们是什么人？娘，这位是青青，孩子的救命恩人。还有这位，他是青青王兄的孩子，但他现在是我的义子。沈夫人，我不过是恰巧路过，救了沈大哥一命，算不得什么救命恩人。而且当时的情况，就算是任何一个路人，也不会见死不救的。祖母，爹爹还是有别的孩子。别哭啊，不过是义子，你可是你爹亲生的女儿，还是最疼爱你的呀！啊，娘，孩儿还有一件事情想求娘成全。这青青带着孩子孤苦无依，孩儿想要娶她。姨，谢谢你救了我爹爹，我和我娘和祖母都非常感谢你，你是我们侯府的大恩人，安一辈子都会记得，会好好报答你的。安安，爹爹在说话呢，谁让你插嘴的？爹爹刚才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可是姨救了你，是我们侯府的大恩人，爹爹怎么能让救命恩人做妾呢？我什么时候说让青青做妾了？本朝可是不允许娶平妻的，爹爹既然已经娶妻，再娶也只能是妾，让救命恩人做妾，爹爹怎能如此忘恩负义？平青青，上世你靠着救命之恩加入侯府，这一世我偏要让你嫁不进来。娘，孩儿的意思。好了，秦小姐、秦公子，你们两个舟车劳顿，先下去休息吧。秦小姐、秦公子，您这边请。你先去吧。玉北，你跟我过来。哼，给我跪下！你可知错？孩儿不知。不知？你失踪1年，侯府上下日日为你担忧，可你一回来就要停妻另娶，你对得起孟慈，对得起安安，对得起列祖列宗吗？娘，青青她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她温柔善良，这侍妾的身份简直折辱了她。不过是平妻，我又没说要休了孟氏。成何体统？认个义子罢了，这平妻你想都别想。钱嬷嬷在，请家法。今天我非要好好的教训教训这个忘恩负义、罔顾礼法的东西。30遍，给我狠狠的打，让这个浆糊脑袋清醒清醒。得罪了大少爷。娘，谁都不许替他求情。疼了，爹爹，疼就对了，这都是你该受的。
嘉禾，你不是告诉过我，那个沈世安从小就体弱多病，在侯府不受待见的吗？现在好了，他今天说话怎能如此大胆，还阻挠了沈玉北娶我。书里说，沈母一开始就不喜欢孟慈，对沈世安更是如此。现在怎么完全不一样了？这个沈世安也完全不一样。姑母，你要沉得住气。说到底，这侯府当家还是老侯爷。待我拿下老侯爷，你这世子妃的身份不就手到擒来了？书中说过，老侯爷痴心剑术，每日都会来靶场陈列，终于是让我等到了。好剑法！哈哈哈哈！小小年纪就有这样的身手，真是难得呀！见过侯爷，晚辈不知您在此，贸然闯入靶场，还请您恕罪。无妨。你是跟人谁学的射术啊？你小小年纪能有这般准头，实属难得呀！侯爷谬赞，我只是跟着我的祖父学过一些。哦，祖父去世后，偶尔会自己练练。正是，我一直以为秦家家母子讨好的是老夫人，没想到他们真正的目标是老侯爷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你倒是个好苗子，你再给我射上几箭，让我看一下你真实的水平。这如何？晚辈技艺粗浅，怕在侯爷面前献丑。无妨，你尽管射就是，我也可以给你指点一下。那就要多谢侯爷了。祖父，嘉禾哥哥，你们这是在射箭吗？我也要来。这就是玉北的女儿安安，小时候一步三咳嗽闭门不出，现在瞧着倒是比先前精神多了。你就是安安吧？祖父怎么不知道你还会射箭呢？我是跟祖父学的。哦，祖父什么时候还教过你射箭？祖父什么时候还教过你射箭？我之前偷看您在后院练剑，您拉弓的样子可威风了。我学着您的动作，自己在家偷偷练的。哈哈哈哈！你这么小的个子，能拉得动弓吗？哼，祖父小看人，我肯定能拉得动。而且我还要和嘉禾哥哥比赛，我一定能赢他。哈哈哈哈！我们安安这么厉害呀！嘉禾哥哥的剑术是他祖父教会的，我的剑术呢是靠祖父练会。我的祖父比嘉禾哥哥的祖父强，所以我一定比嘉禾哥哥厉害。好，那你就和嘉禾比试一局，你们两个谁赢，祖父就把这张乾坤弓奖给谁，好不好？好机会！这乾坤弓不仅是皇帝御赐，还是侯爷的心爱之物。只要我能赢下这把弓，侯府再没有人敢轻看我。安安妹妹年纪小，又是女孩子，我理应让着她。不如让妹妹多射2箭，最后我们比总分数，这样才公平。不行，比赛就要公平，我不要哥哥让着我。我们每个人都射3箭，谁的分数高谁就赢，这样才公平。好，不愧是我沈家的孩子，小小年纪就有这般气度。那这样，就按安安说的来，你们每人各射3箭，以总分数定输赢。射箭比试，各射3箭，以总分数定胜负。比试开始。秦公子，8环。小小姐，5环。这个连弓都拉不稳的小丫头，也敢跟我比，真是不自量力。安安，没关系，你还太小，这张弓也不适合你。日后祖父找一张小弓再好好教你。妹妹，
不如你多射一箭。身体变小了，还是有点不顺利了。不，说好了公平竞争，3件就是3件。小丫头倒是个倔脾气。等等，姿势竟和我有几分相似，而且调整的更适合她的身高。这孩子只是看我射箭，就有这样成效。啊！9环，9环不可能，巧合，这绝对是巧合。她一个连弓都拿不稳的小丫头，怎么可能射出9环的成绩？好，哈哈哈哈哈！安安，你小小年纪就有这样的剑术，简直是天纵奇才啊！那是当然，也不看看我是谁的孙女。秦公子，6环。定力不足，心态不稳，到底还是个孩子。哼，一个小丫头能有多厉害？刚才那个9环一定是碰巧。秦公子，9环。除非你最后一箭能射出10环，否则这乾坤弓我势在必得。居然这么快就稳住了心态，这个孩子也不一般呐，射得好。你有这样的天赋，乾坤弓到你手里倒也合适。侥幸而已，妹妹也很厉害，以后多练习也不一定比我差。祖父，我还没射呢，乾坤弓还不一定是他的。安安呐，你如果想赢，这一箭一定要正中靶心，你能做到吗？可以的。好，那就射。安安妹妹，你小小年纪，偶尔能射出一个9环，已经很厉害了，不用为了出风头说大话。哥哥，你要是不信的话，不如和安安打个赌。要是我正中靶心的话，你要承认我比你更厉害，而且要给我当大马骑一圈。怎么，哥哥，你这是不敢吗？难不成是怕输？谁怕了？赌就赌。好啊，这可是哥哥说的。祖父，你也听到了，你要给我们俩作证。好，祖父给你们作证。哼，年纪不大，口气倒是不小，我就不信你真能射中靶心。10环，正中靶心啊！好，射得好！哎，乖孙女，你射得太棒了！我们安安真是个练武奇才，我们沈家后继有人了。这小丫头居然真的射中靶心，怎么可能？她明明之前连弓都拉不稳。恭喜妹妹，妹妹小小年纪就有这样的能力，当真是奇才。祖父，乾坤弓是安安的了。那当然了，除了我家安安，谁还配得起这乾坤弓啊？哎，哥哥，安安可是正中靶心，哥哥输了，输的人要怎么样？当大马。愿赌服输，哥哥你可不能赖账。当然不会，我就知道哥哥不会是言而无信的人。沈时安，今日我受到的屈辱，有朝一日我一定会百倍千倍让你偿还。哥哥，你是在做什么呀？哥哥，你可是客人，哪有让客人当大马的？安安给你开个玩笑。哥哥，你怎么还当真啊？妹妹还真是幽默。你刚才答应的赌约也要说话算话哦。虽然不用当大马，但是你得承认我比你厉害。那是自然，
妹妹剑术超群，我自愧不如。能力强却不傲气，懂礼貌还知进退，真不愧是我的好孙女。安安年纪还小，童言无忌。嘉禾啊，你不要和他一般见识。祖父，安安赢了比赛，可不可以去带安安骑真正的大马？当然，祖父这就去带你骑真正的大马。走。本想借这个机会让老佛爷对我刮目相看，没想到被这个小丫头抢了风头，还让我丢尽脸面。沈时安，这个账我记住了，总有一天我会让你加倍偿还。祖母，安安来了。哎呀，怎么弄得满身汗呢？我和爷爷在后院练剑，我郑州把心2次呢。哟，好，好，好，不愧是我们侯府的女儿。母亲，孩儿给母亲请安。免礼了。沈老夫人，这段时间承蒙侯府对我和嘉禾的照顾，我专门为您做了一些臭豆腐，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，但还是希望您尝尝。你有心了。书里明明说沈母最喜欢的就是臭豆腐，现在怎么看起来不像啊？难不成是我记错了？再喜欢的东西，经常吃也会腻的。自从知道祖母喜欢吃臭豆腐，厨房隔三差五的来做，祖母早就没那么喜欢了。秦嘉禾就算知道祖母的喜好又如何？这事你们可没那么容易讨得祖母欢心。母亲，孩儿听说您收到了长公主品茗宴的拜帖。是的。哎，你问这个做什么？我记得你一向不喜欢参加这些宴会。母亲，是这样的，这嘉禾刚来京都没多久，没见过什么世面，孩儿想让母亲带着嘉禾去长公主的品茗宴，长长见识。长公主举办的品茗宴，那不是上一世秦嘉禾获得逍遥大师赏识的地方吗？就是因为得到了逍遥大师的青睐，秦嘉禾在侯府的地位水涨船高，连带着秦青青也鸡犬升天。母亲，青青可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咱侯府不能连这点小小的要求都不满足吧？既然你们都这么说了，不行，这一次我绝不能让秦嘉禾去品茗宴。祖母，怎么了？品茗宴是什么？嘉禾哥哥为什么想去长见识？是救命恩人的话，是不是什么要求都要满足？那嘉禾哥哥为什么不要金子，可以买好多好吃的好玩的？安安这么说倒是提醒我的，秦嘉禾去长公主品茗宴，分明是有所图谋。他要是在宴会上惹出什么事儿来，长公主怪罪下来，可不是侯府承受得起的。秦小姐，你是我们侯府的救命恩人，按理说呢，你提的要求我们都应该同意。只是长公主的品茗宴非同小可，若是她不同意，我也不能贸然带你前去啊。母亲，不就是多带2个人去品茗宴吗？长公主一向大方，不会为此事计较。你说不计较就不计较，你又不是长公主，你怎么知道她不计较？怎么回事？不该是这样啊！沈老夫人怎么不愿意带我去参加品茗宴了？难道是因为臭豆腐没送出去？不，还有这个小丫头。要不是因为她突然说话，沈老夫人早就同意带我去品茗宴了。沈老夫人，我想去长公主的品茗宴，是为了长长见识，没想到让您为难了，真是对不住啊。是啊，沈老夫人，这一切都是青青的错。青青自知身份不配去长公主的宴席，却还是贸然的提出要求。你可千万别因为我和玉北哥哥起了争执，那青青才是难辞其咎啊。青青，你别这么说。母亲，这不过就是一件小小的事情而已，您何必这么为难他们呢？你这是说的什么话？我不过是不想带他们去宴会，就是为难他们了。长公主的拜帖是给侯府的，他们与侯府无亲无故，本来就没有资格去。祖母，那安安可以去吗？当然了，
你是侯府的嫡长女，当然有资格去啊。娘真是越老越不知事了，一点小事都要推三阻四的。沈大哥，别生气了，这些都是青青的错，你千万不要因为我和老夫人生了嫌隙。爹爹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想去长公主的品茗宴长见识，所以姑母才提出这个要求，你别怪姑母。好孩子，我怎么会怪你姑母呢？青青，没关系的，我再去找长公主要张请帖就好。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不过是想参加个宴会，这没什么好为难的。还是算了吧，沈大哥，要是让老夫人觉得我嫌图报就不好了。再说了，我当时救你的时候也没想过要你报答。知道，没关系，你和嘉禾在这等我的好消息。嘉禾，你说那个什么长公主的品茗宴，真有那么重要吗？值得我们花这么大的劲儿？当然重要，姑母，我得到消息，逍遥大师在这场宴会上收徒。是那个三朝帝师的逍遥大师吗？没错，只要我得了逍遥大师的青睐，到时候整个侯府只有捧着我的份儿。啊哦，沈世子，你也来了，想必这位便是你的义子了，果然是龙章凤姿。那是当然，这孩子从小听话聪明，讨人喜欢，不像我那个被宠坏的女儿。爹爹过誉了，我拿我妹妹好。聪明勤奋，还谦虚有礼，怪不得您喜欢。而且听说您这义子还弓马娴熟，连老侯爷都时常指点他剑术啊。那是当然，这嘉禾颇有天赋，我父亲时常带他一起练习，常常夸他剑术好。父亲记错了吧？祖父时常夸剑术好的人，明明是我。嘉禾哥哥，你难道忘了上次我和你比拼剑术的时候，最后是谁赢了？你还有脸说？你嘉禾哥哥是看你太小，有意让你赢一局。你可倒好，整天把此事挂嘴上，一点儿也不知道谦让。爹爹，你又没在现场，你怎么知道是秦嘉禾让着我呢？而且现在秦嘉禾就在你旁边，你为什么不问问他到底有没有让着我？我还用问吗？你一个小孩子还没有功高，要不是嘉禾哥哥让着你，你能赢？秦嘉禾，你说我是不是堂堂正正赢你的？啊，妹妹，你别生气，这次比赛是你赢了，你的剑术的确比我好。爹爹，你都听到了吧？秦嘉禾都说了。你以为我听不出来吗？这都是你逼他说的。你嘉禾哥哥要是不顺着你说，以你这嚣张跋扈的样子，你还不闹翻了天了？这渣爹心简直偏得没边儿了。祖母，爹爹他不信我。没有，爹爹不会不信你的。玉北，这事儿我听你父亲说过，安安虽然年纪小，但是在剑术上确实是比秦嘉禾好得多。因为安安在剑术上天资一流，你父亲还把御赐的乾坤弓送给他了。你怎么连你自己亲生女儿的话都不信了？娘，不是我不信他，只是这孩子从小口出狂言。不对呀，书里明明说这个沈世安胆小懦弱，寡言少语，现在怎么这么机灵了？贵客们好，奴婢是长公主的贴身嬷嬷，遵照长公主的吩咐，给在座的各位送上一份机缘。变机灵了又怎样？只要我成为逍遥大师的徒弟，照样把你踩在脚下。各位贵客稍安勿躁，请落座休息片刻。这群是逍遥大师的探云溪，好眼力！这正是逍遥大师的名琴探云溪。大师苦心钻研琴技多年，如今一身衣钵无人继承。今日这品茗宴也是逍遥大师
特意嘱托长公主所举办，为的就是在众多才俊中挑选出一位合适的继承人。逍遥大师可是古琴界的泰斗，有多少人挤破头都想拜他为师，都被拒绝了。如今他居然主动收徒。你是有所不知啊，这个逍遥大师不仅学识渊博，而且天文地理更是无所不知。圣上更尊他为帝师，自然眼高于顶，怎么可能会轻易收徒呢？上一世，秦家河就是靠着逍遥大师的关系，得到了皇帝的青睐，在侯府地位水涨船高。后来甚至把我和我娘赶出了侯府。这一世，秦家河休想成为逍遥大师的徒弟。逍遥大师所提的条件很简单，在座的各位只要能用这把琴弹奏出逍遥大师创作的名曲《凤求凰》的，就能成为逍遥大师的弟子。这也太简单了吧！只要弹上一曲就能成为帝师的徒弟，说不定还能被陛下所青睐呢。这个可不简单，《凤求凰》可是逍遥大师的成名曲，曲调繁复多变，指法更是精妙绝伦，没有点功力是弹不出来的，无非是徒增笑料罢了。各位有想上来试一试的吗？晚辈不才，愿意一试。你是？我是沈家沈世子的义子，秦家河。请。玉北，他怎么上去了？他会弹琴吗？母亲，家和他琴技出众，定能被逍遥大师收为徒，为我们侯府增光添彩。我倒不奢望他为侯府增光，别给侯府丢脸就行。他真的弹出凤求凰来了。余音袅袅，绕梁3日而不绝啊！沈将军，您这位义子琴技一流啊！过奖了。这可不是过奖了，我看未来逍遥大师的弟子非他莫属了。弹得不错，有天分，怪不得敢上台呀。你说为侯府争光，倒说的没错。这首《凤求凰》，我可是专门找名师指点，练习了好久呢。逍遥大师弟子的位置，我势在必得。这孩子弹的韵味不足，可这指法尚可呀。倒是难得从你嘴里听到一句夸赞。是我要求太高了，我看这世上是没有人能把《凤求凰》完美的弹下来。这孩子的天资尚可，如果我收他为徒，悉心教导，假以时日，或许能成。这是我的玉佩，送给那个弹琴的孩子，我收他为徒了。除了逍遥大师之外，我再也没有听过如此奇妙的音律了。就是弹得太好了，此曲只应天上有，人间难得几回闻呐。秦公子，逍遥大师觉得您琴技出众，愿意收您为徒，这是信物，请您收下。多谢逍遥大师。弹得这么差，也能当逍遥大师的弟子吗？沈世安，你在胡说什么呢？安安妹妹，你没弹过琴，不知道其中的关窍，以后哥哥再慢慢教你。我不用你教，我会弹琴，而且弹得比你好多了。安安妹妹，我知道你是嫉妒我得了逍遥大师的玉佩，才故意贬低我的。可你这样不懂装懂，只会惹人厌烦，还会给侯府丢脸。沈世安，连逍遥大师都说嘉禾哥哥琴技出众，你还在这里贬低他，真是小肚鸡肠。就是，这位小公子琴技连逍遥大师都赞赏，要不然也不会收他为徒。小姑娘，
你口出狂言，莫不是觉得逍遥大师说错了？小孩子不懂事儿，干嘛这么计较呢？你根本不懂琴，不要再说了。祖母，可他弹的是不行啊。凤求凰这首曲子，如果真弹得好的话，是可以吸引百鸟来巢的。可是他弹得死气沉沉，一只鸟都没有吸引到，难道就不能证明他弹得不行吗？什么百鸟来巢？这只是传说而已，根本就不是真的。小姑娘，看来是神话故事听多了，怎么可能弹琴会引来百鸟来巢呢？就是小孩子嘛，还什么都不懂呢，连传说和现实都分不清，闹了笑话，快坐下吧。哎呀，好了，安安，别闹了，快坐下。可是祖母，我没有闹啊！祖母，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安安可以去弹。安安弹凤求凰的话，是可以吸引百鸟来巢的。这丫头倒是有趣大胆，竟然说自己能够引来百鸟来巢。好玩，太好玩了！老夫很久没见过这种有趣的人了。沈石安，你也不看看，这是你胡说八道的地方吗？我没有胡说，爹爹，您若是不信的话，我上去弹一曲，不就知道了吗？哼，不许弹！什么迎来百鸟来巢？你是嫌丢侯府的脸还没丢够是吗？让他弹。长公主，逍遥大师。大师，我这女儿不服管教，喜欢胡说八道，还请大师别放在心上，她根本就不会弹琴。我会弹琴，爹爹好久都没回家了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你胡说什么？你什么时候会弹的琴？我说我会射箭，爹爹不信。我说我会弹琴，爹爹也不信。难道在爹爹眼里，就只许秦家河什么都会，样样都比我强吗？小小年纪口无遮拦，难道世子妃就是这么教你的？不劳父亲费心了，我娘把我教养极好，她还教了我很多，想等父亲您回来给您看。可您回来之后，眼中就只有秦青青和秦家河，根本就没有我和娘亲，自然什么都不知道。我怎么瞧着沈世子相比于自己的亲生女儿，更爱那个义子？哼，你是有所不知啊，他义子是他救命恩人的侄子。听说他那个救命恩人长得可是如花似玉，性情贤淑，沈公子肯定是英雄难过美人关呢。他俩要是没什么，谁信呢？怪不得对义子比对自己亲生女儿还好，原来呀是看上人家姑母了。是祖母没有考虑周全。爹爹，安安妹妹想弹，就让她弹吧。反正我成了逍遥大师的弟子，已经给侯府挣足了脸面，她丢一点没关系的。嘉禾，还是你听话懂事啊。沈石安越丢脸，越能对比出我的出色。两相对比之下，侯府更看重谁？这不是显而易见的吗？逍遥大师，若是我能吸引到百鸟来巢的话，是不是证明我比嘉禾哥哥厉害？您给我的礼物也会比嘉禾哥哥更多呢？你可以弹，你要弹好了，我给你的礼物，那绝对是这个。好，那一言为定啊。快看天上，真的是百鸟来巢啊！如此神迹，这传说竟然是真的！这怎么可能？书里明明没有这些情节，他怎么会弹得比我还好？好，
好，谈得好，小小年纪能把心境和琴音合二为一，后生可畏呀。安安的琴技着实让我惊喜，老姐姐，你当真是给了我一个大惊喜。安安向来聪慧，今日能够得到大师和长公主的称赞，着实他的造化呀。愿意跟老夫学琴吗？安安若是拜师，大师说好的礼物是否会赖账？小滑头，老夫答应你的礼物是不会有错的。来人，你看，这是老夫云游四海弄来的新奇玩意儿，今天全都赠给你。这可是西域的红玛瑙，南海的珍珠，东海的珊瑚，这个个都价值连城啊！逍遥大师出手果然阔绰，这小姑娘好福气呀！是啊，既然如此，那安安就收下来。师傅在上，请受徒儿一拜。倒是个小财迷啊！大师，先前不是说要收嘉禾为徒吗？嘉禾弹的跟普通人相比，的确不错。这位小友弹的百鸟来巢，假以时日，定能窥见大道。恭喜妹妹能得到逍遥大师的青睐，日后定是前程似锦。又是你，凭什么所有的好事都让你占尽？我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哥哥，安安相信，只要用心，哥哥往后会弹出更好的曲子。这是我的信物，你拿着，以后你到青云道观，无人会拦你。多谢师傅，徒儿明白了。娘亲，你看，这是逍遥大师给我的玉佩。我们安安真厉害，那是娘亲教的好，安安才能这么厉害。夫君你看，这是咱们安安得了逍遥大师的青睐呢。沈世安，你好大的本事啊！多谢弟弟称赞，我能得到逍遥大师的青睐，本事自然不小。你真以为自己厉害？要不是因为你是侯府嫡女，逍遥大师会收你为徒吗？夫君莫不是误会什么了？逍遥大师不是什么趋炎附势之人。我误会？明明是他仗着大小姐的身份抢了嘉禾的拜师机会。这明明是我凭自己的琴技赢来的，怎么在爹爹嘴里就变成了抢嘉禾哥哥的机会呢？爹爹为了一个外人就这么指责我？外人？嘉禾那可是我的义子，算什么外人？倒是你抢占了本该属于嘉禾的机会，那就该还回去。这名额是安凭真本事赢取来的，断没有拱手让人的道理。娘亲说的对，这是我凭自己的本事赢来的，是嘉禾哥哥技不如人，现在又让爹爹拿着救命之恩的由头来压我，我是不会把这个机会让给他的。我看你就是被一点小小的成就冲昏了头脑，完全不顾这侯府的颜面，连最起码的报恩之心都没有。你娘就是这么教你的？娘教我非其有而取之，不可以，不是自己的东西却去拿，这是不可能的。这道理安安都懂，难不成爹爹还不如安安？娘还曾教过我，君子求诸己，小人求诸人，只有小人才会将问题归咎于他人。爹爹此举与小人又有何区别？孟慈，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女儿？爹爹过誉了，祖母也曾说过安安是个读书的好苗子，倒是爹爹要读一些书了，要不传出去该让人笑话。你安安还小，说话直接，但他也是凭真本事赢取来的。你若要打，便打我好了。你简直是冥顽不灵！哼！安安没事吧？有没有被吓到？娘亲，
爹爹没有不喜欢安安，只是爹爹刚回家，还和安安不熟悉。况且他心里还记得秦小姐的救命之恩呢，一时糊涂罢了。等再过些日子，爹爹跟安安熟悉了，自然就会知道安安的好了。到时候肯定会疼安安的。我们安安这么乖，没有人会不喜欢的。看样子娘亲还爱着爹爹，那我就要好好努力，让他们二人重归于好。那娘亲，我们明天一起做爹爹最爱吃的银耳糕和桂花糕给他送去，这样他就会知道安安和娘亲有多想他了。好，都听我们安安的。孟夫人，安安小姐，你们来做什么？我和安安特地为你做了你喜欢吃的桂花糕和银耳糕，你尝尝。爹爹，你整日处理公务，肯定累了。我和娘亲虽然不能替您分忧，但也想尽点心意。沈大哥一向不爱吃这些甜腻的糕点。青青说的对，把这些东西拿走。这些是安安特意做的。爹爹，您先尝尝这杯茶，是我娘特意挑选的雨霞龙井，温着喝正好。这味道倒是有些熟悉。说了我没心思喝。玉北，快擦擦。沈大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来给你擦擦吧。有我娘在，不会有事。亲娘，你还是不要添乱了。这味道和爹爹身上的一模一样。说了不用。这手帕，这是秦青青的手帕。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，把这些东西拿走，把东西拿走。玉北，我出去，都给我出去！安安，你别往心里去，爹爹定是公务太忙，心烦意乱。娘亲，我知道，渣爹身上的熏香分明和秦青青身上的味道一样，渣爹恐怕很早就和秦青青搅和在一起了，这渣爹不能要了，我得让娘亲早日醒悟过来。安安来了。祖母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什么，都是被你那个糊涂爹给气的。娘亲说了，头疼的时候按这里会轻松些，我力道轻，不会弄疼您的。祖母，你要不也试试？我们安安啊，真的是一个懂事的孩子呀，比你爹强100倍。要是你爹有你一半明事理，也不会把我气成这样。爹爹，难道又惹祖母生气了？他何止是惹我生气呀，他竟然让我去跟逍遥大师开口，要让逍遥大师一定收秦家河为徒。爹爹也来找过我娘了，让我让出拜师名额。啊？岂有此理！真是昏了头了！祖母，您别气，您别气嘛。爹爹是个重情重义之人，记挂着救命之恩，可能只是一时情急才说这话的。你不生你爹爹的气？娘亲让我体谅爹爹，而且娘亲还说了，秦姨和嘉禾哥哥在京城无依无靠，很可怜，让我多包容他们一些。哎呦，好孩子，你娘教得好，明事理，知进退，有侯府的风范呢。祖母，安安有个想法。啊？什么想法？说来听听。
如果秦姨当了祖母的女儿，那秦姨就有侯府做靠山，不会孤孤单单，爹爹也就安心了。哎呀，你这孩子脑子真是灵光啊！哎呀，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钱嬷嬷，去叫秦小姐过来，说我有好事情告诉她。是。让我看看，救命恩人成了妹妹，你还怎么娶秦青青？老夫人，听说您找我。最近在府上住的还习惯吗？谢老夫人的关心，侯府的下人十分周到，青青住得很习惯。习惯就好，不过你带着家和无名无分地住在侯府，这样对你的名声不好啊！你是我们侯府的恩人，哪能让你受这种委屈啊？老夫人，青青不是有意给侯府找麻烦，是当时看沈大哥一个人回京，实在是不放心，青青这才跟了上来，绝对没有多余的心思。青青，这到底怎么了？沈大哥，你千万不要与老夫人产生什么争执，这些都是青青的错。娘，青青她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你怎么能如此苛待她？你哪只眼睛看到我苛待她了？我叫她过来是有好事情告诉她。好事？她都跪在这儿了，什么好事能把她吓成这样？秦姑娘已经到了相亲的年纪，你们这般拉拉扯扯传出去，外人怎么看她呀？娘，我早就说过了，我把青青留在府里，就是为了报答她的救命之恩。我侯府的名声摆在这儿，外人谁敢随意乱说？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着什么急呀？沈大哥，秦姑娘，我打算认你做义女，往后你就是侯府的大小姐。不行啊，娘，有何不妥啊？难不成你觉得侯府的大小姐身份配不上秦小姐？老夫人，万万不可！青青身份卑贱，怎可做侯府的义女？你救了豫北的命，自然是侯府的贵人，不过是个义女身份，你担得起？娘，这太突然了，儿臣觉得……你们不愿意认干亲，那即日起就送秦姑娘去城外的庄子住，不在京城，也少些流言蜚语。侯府自会保你们母子一辈子的衣食无忧。什么？你要把我的救命恩人送去庄子里？娘，这事要传出去，你知道别人会怎么说吗？他们会说我们侯府忘恩负义，到时候我怎么报答秦姑娘的救命之恩？哦，爹爹，你这话可不对。祖母要让秦姨娘做义女，让她做侯府大小姐，有了这侯府撑腰，这不是更好的报恩吗？能让侯府做干亲，在京城也是有头有脸。难不成你是看不起侯府？夫人，谢老夫人抬爱，青青愿做侯府的义女。那就敬茶吧。娘。大嫂。以后有侯府给你撑腰，定不会让人欺负了你。嫂子日后给你找一门好亲事，风风光光的嫁出去。兄长。青青，爹爹，小姨应该是太累了，不舒服，自然有下人送她回院子。您现在上前传出去，该让别人说小姨不懂规矩了。您作为兄长，还是应该避嫌好呀。安安说的在理，豫北，你得多加注意，
时间不早了，都散了吧。青青，老夫人，依奴婢看，那秦姑娘和大少爷可不一般呢。刚才护着她的样子，着实让人扎眼。我岂会不知？就算安安不提认亲的事情，我也早有打算。老夫人，你也看出来，一个想攀高枝的狐妹子，我见多了。左右她救过玉北的命，抬进屋里做个妾也不是不行。只是玉北太过于痴迷于她，一个带着孩子的农家女做平妻，让外人该如何看我们侯府啊？那老夫人，你认她为义女，为的是让她做义女，既堵了外人的嘴，也断了她嫁进侯府的念想。接下来只需尽快给她寻一门合适的亲事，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把这祸害送走。这样一来，既保全了侯府的名声，也没伤到我和玉北的母子情分。哎呀，还是老夫人想得周到啊！这样一来，什么麻烦都解决了。但愿玉北能够早点明白，别再被那个女人迷了心智。大少爷一贯都是懂事的孩子，他一定能明白您的良苦用心的。找人把侯府在为义女秦青青寻亲这件事情传出去，就说我极为的重视，出嫁时按侯府大小姐规格办，嫁妆足足有30担。老夫人您放心，我这就去办。娘，您这是何意呀？你如今可是我侯府的义女，身份不同往日，这夫家自然要好好的挑选。祖母，小姨是要成亲了吗？你小姨的年纪也不小了，是该成亲了。大小姐，这个是刘主事家的庶子柳明，这个是陆师傅家的嫡子陆明，还有这些都是京中士林公子的庚帖，你好好挑一个心满意足的吧。祖母效力真高，这么快就找来了这么多庚帖，看来铁了心要给秦青青找个好归宿，断了渣爹的念想。娘，您就这么着急给我相亲呢？莫不是青青哪里做的不好，惹您不高兴了？你也到了该成家的年纪，我这做娘的当然要操心为你寻一门好亲事了。你只管好好的挑选，有侯府在，定不会亏待你。娘，其实我从未想过要成亲的，况且现在还有嘉禾，这嘉禾可是王兄特意托付给我的，我总不能丢下他不管呢。嘉禾有侯府照顾，你无需担忧。侯府既然认了你做义女，自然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可是我这些公子都是京中家世清白的适龄青年，你回去好好的想一想，3日后给我答复。姑母，你怎么了？脸色这么难看，老夫人找你去做什么？嘉禾，老夫人把她的拜帖给我，说是要为我相看一门亲事，帮我嫁出去，这可怎么办？私务，6品的官职，主事9品的职位，这老太婆从哪里找的小官，这么着急把你嫁出去？嘉禾，你可一定要帮我想想办法，我才不要嫁给这些小官，这些人哪能配得上我？你可是未来侯府的世子妃，这些无名小卒当然配不上。可是你忘了，我现在是玉北的义妹，我能怎么办？怕什么？不过是干亲，只要加把劲，
先把生米煮成熟饭，剩下的不就好办了？这怎么行？那玉北他可是……这是我寻来的熏香，无色无味，熏在衣服上，没人能发现。到时候是衣裳。只要事情成了，老夫人就算不愿意，也只能将您嫁进侯府。那要是我们被发现该怎么办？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难道你舍得这侯府的荣华富贵，甘愿嫁给一个小官？那我们先前的努力可都白费了。不行，3日后，府里不是要举办赏花宴吗？到时候人多眼杂，这是最好的机会。姑母，你可要想好了，错过这一次，往后……好，就按你说的去办。我一定要嫁给玉北，这世子妃的位置也只能是我的。姑母，时候不早了，可别错过机会。这要是被发现该怎么办？富贵险中求，要是真能如愿嫁进去，以后你在侯府才能真正站稳脚跟。只有秦青青嫁进侯府，一切才能回归正轨，我才能凭借这份关系向上走，把之前失去的机缘统统找回来。沈大哥，我看你最近公务繁忙，特意为你煮了些茶喝。不必了，往后这些小事就让下人处理就好了。沈郎，沈郎，青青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我们现在是在侯府，你如今又是我的义妹，这堂上别人看见……沈郎，我千里迢迢跟你回京，可不是为了做什么侯府的义女。现在老夫人想要跟我相看夫家，将我赶出侯府，难不成就连你也想与我划清界限吗？沈郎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我，我们两个是真心相爱的，难道你就舍得看我另嫁他人？你好香。只要事情成了，我就能成为世子妃。沈郎，这么迫不及待，自己把好看，那就别怪我给你们推下去。哼！小姐，将爹爹的琴给本小姐取了，要快，本小姐还要给朱木弹曲呢。是。既然你们如此不知检点，那就让大家都好好看看。王家公子文武双全，性子又稳重，与我那义女倒是般配呀。沈夫人说笑了，能与侯府结亲是我们王家的荣幸，只是我这小儿子心有所属，我这个做娘的也不好棒打鸳鸯啊。喝水。去找找秦青青，今日来了这么多人，莫要让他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。放心吧。祖母好。好，来。前些日子我听说你学了新曲子，今日弹来听听，让大家欣赏欣赏。祖母稍后片刻，我已经命令下人去爹爹书房取琴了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？
老夫人，我刚刚去世子的书房取旗，门打不开，发现书房里有搬动东西的声音，小子担心进贼了，特意来禀报。爹的书房里有许多重要的机密文件，若是被贼人盗走，那可就糟了。快去看看怎么回事，别真让贼人盗走了重要的东西。是。我在门外一直守着，没人出来。这难不成是贼人和世子？这里夫人脑洞开得好大呀！岂有此理！来人，把门给我撞开！撞呀！哎呀！这光天化日之下，世子竟然……你们在做什么？让我看看这渣爹和这狐狸精，这次我娘可是亲眼看见了，定不能再原谅渣爹。大哥，你怎么能做出这等荒唐之事？你可是侯府的世子啊！你糊涂啊！她可是你的义妹，你怎么能做出如此糊涂之事呢？娘，这事不能怪青青，我一直心悦青青，这都是我逼她的，这不是她的错。娘，事已至此，我不能让青青受委屈，我要娶她，求娘允许。成全你？你做出这种事儿，还有脸求成全？你们二人两情相悦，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你我之间不过媒妁之言，毫无感情。青青才是我的此生挚爱，如今我心意已决，非青青不娶。夫人，娘！哎呀，夫人你怎么了？夫人，娘！终究还是没有拦住，竟然闹成这个样子。阿慈怎么样了？回老夫人，郎中已经瞧过了，少夫人是悲伤过度晕过去了，现在已经醒过来了，就是精神很不好。罢了，既然醒了，喊她过来一趟吧。是，夫人。阿慈啊，今日书房的事儿你也看到了，玉北他糊涂啊，可他毕竟是世子，名声不能毁呀。本来我想收青青为义女，断了他的念想，可现在事已至此，只能退一步。您的意思是？你是正室，你大度一些，以你的名义把青青纳入玉北的房中做妾室，对外就说是你先前嫉妒青青，不愿让她进门，我才出此下策，认了干亲。娘，我苦等他6年，这侯府里里外外都是我在操持，如今他与姨妹搅在一起，却还要让我将他迎进门。阿慈啊，我知道这个事情委屈你了，可侯府的体面，玉北的名声，我不能不顾啊。他的名声不能毁，那我的委屈算什么？他进了府只会做妾，有我在，绝对不会越到你的头上去的。若我要是不肯呢？母亲，这青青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与她心意相通，情投意合，这一个侧室的身份，简直辱没了她。辱没了她？这6年我为你操守侯府，难道我就不委屈吗？如今你一句心意相通，要将我置于何地？你不要在这里无理取闹，青青我已认定，便不会再更改。倘若你识趣，那咱们就按母亲所说，各退一步，已将青青引进门，这样这侯家主母的位置还是你。6年前，洞房花烛夜，世子曾对天起誓，此生永不纳妾，若有违背，必五雷轰顶，不得好死。如今便是都忘了吗？那都是酒后胡言，你怎么就信了呢？既然誓言不作数，那便请娘做主，给妾身一封和离书。孟慈，你别以为你这样就能威胁到我，告诉你，想和离，门儿都没有。
和离？孟慈，你可知道和离一事会对侯府、对豫北造成多大的影响吗？请娘做主。如果你执意不肯，那我便只能以七出善都之名，替豫北做主，休了你。七出，我苦守侯府6年，到最后却换来的是善妒的罪名。我也是为你好，休书一出，你一个弃妇如何在京城立足啊？安安又该怎么办？不如顺着台阶下，还能保证正室的位置啊。我明白了，我会好好准备，将秦姑娘亲自送入豫北的房里。你能想通就好，今日你也累了，回去好好歇着吧。沈大哥，你回来了。娘有没有为难你？娘同意了，从今往后你就留在侯府，留在我身边。真的吗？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做夫妻了？娘说让你以妾室的身份进门。妾室？你不是说只要能跟我在一起，无论什么身份你都愿意啊？是啊，沈大哥，青青出身微贱，能留在你身边已经是天大的福气了。只是青青不知道这样会不会打搅了你和世子妃之间的感情，让你为难。别担心，只要有我在这儿，整个侯府都不会有人敢欺负你。安安，如果娘带你离开侯府，咱们母女俩单独生活，以后可能再也见不到爹爹和祖父祖母了，你愿意吗？娘亲，我愿意。在我心中，娘亲是最重要的。只要和娘亲在一起，在哪里都愿意。我的安安，娘亲终于对渣爹彻底心死了。不过这还不够，侯府和渣爹如此欺辱我娘，我一定要让他们一笔一笔都还回来。娘，有安安在，什么都不用怕，安安会护着你的。娘，你是不是想和爹爹和离？但是祖母没同意啊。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听见你和祖母在堂屋说话了。娘亲，祖母心里最看重的，从来都是爹爹和侯府的爵位和名声，她不会真的让娘和离的。毕竟不管是休妻还是和离，都会坏了爹爹的名声，影响侯府的地位。我的安安怎么这么懂事？娘，和离的事交给安安，我一定会和娘一起堂堂正正的离开侯府，还要带上侯府的万贯家财。安安，我们穿成这样是要做什么？娘亲别急，就按我们商量好的来。上一世秦青青就是在这条街上救下中箭的摄政王，摄政王为了报恩，明里暗里替秦家河在城中铺路。这一世有我在，当然是要截胡啦。算姻缘，测前程，断祸福，一卦解你心头祸，不用问来，不用猜，生辰八字报上来，吉凶祸福我帮你拆。哎，您说的是真的吗？给我算一卦。本大师今日只算有缘人，明日请早吧。这就是摄政王，长得倒还挺帅，可惜当年遭到奸人所害，双腿残废。上辈子三皇子谋权篡位，第一个杀的就是他，真可惜呀。
哎，别紧张，别紧张。本大师只是看这位公子气度不凡，却有黑气缠身，想帮他算上一卦。小小年纪就敢出来招摇撞骗，还不让开！这位施主，我观您天庭饱满，主官运，地阁方圆，聚家财，是大富大贵的面相。倘若一直让这黑气缠身，怕是要影响寿命。那你说说，我这黑气从何而来？你这黑气从印堂向外萦绕全身，可不是寻常晦气，是血光之灾的征兆啊！是血光之灾的征兆啊！我们主子从不信这些，小丫头，再敢胡言乱语，当心你的舌头！你今日是要去城北珍珠巷，出门前马车坏了，才换作步行。说的倒是不错，还能算出什么？我还能算出，这巷子就是您血光之灾的祸根。倘若您现在去了，会有万箭穿心的风险。你小小年纪，竟敢如此诅咒我们家主子！哎，你说去了会被万箭穿心，要是我不去，那你不是算的不准吗？说了危险，危险，危险，偏要去，你是命硬吗？非也，非也，这世间之事本就充满变数，我算出您会有此灾祸，您若不去，那这灾祸自然就避过去了，并非我算的不准，而是我这一卦救了您啊！有点意思，小小年纪便如此能言善辩。你说本王去了会有万箭穿心之劫，那本王偏要去看一看，到底是你算得准，还是本王的命够硬？这摄政王怎么这么轴呢？不行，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去送死。罢了，今日我与你有缘，将这八卦镜配在左胸口，关键时刻能保你性命。有点意思。墨云，将这个小骗子送去衙门关2天。是。我可不是小骗子，信不信由你。墨云，办事要紧。是。娘亲他不信我，他还说我是小骗子。你可不就是小骗子吗？无凭无据的，人家凭什么相信你啊？要是能救了他，他就欠我们一份人情。他可是摄政王，往后咱们要离开侯府，也多了一份助力嘛。若是为了人情去救人，岂不是违背了救人的初衷？安安还小，小孩子操心太多，会变成小老太婆。难得出来，娘亲带你去逛逛。走。王主席，王爷。啊！哇，这小道士真的神了，我也要找他算一卦，看看我啥时候能成亲。他可不是什么小道士，他是侯府的小小姐。啊！这侯府吃不起饭了，竟然让一个孩子出来算命挣钱。跪下！主子，刚那件就是他射出来的。呸！要杀便杀，想从我嘴里套话，没门儿！墨雨。别以为这样我就会收，你就算杀了我，也休想从我嘴里得到一点消息。我背后的人不会放过你的。倒是个忠心耿耿的家伙，没什么本事，骨气倒不少啊。你这个杀人如麻的魔鬼，滥杀无辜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借你吉言，既然知道本王名声，那就该清楚，落到本王手里，跟死了没什么区别。主子，不如直接杀了他，省得麻烦。杀了多可惜，既然嘴硬不想说，那便敲碎他的牙，拔了他的舌头。
剁了他的手脚，丢到乞丐窝里。剁了他的手脚，丢到乞丐窝里。你们会遭报应的！我诅咒你们，诅咒你们不得好死！把我放开，放我走！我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。这么快就招了？我还是喜欢你刚刚嘴硬的样子。你不想知道是谁吗？只要你不杀我，我全都说。你还没有资格跟本王谈条件。受死吧！看来你是真的不怕死。我不过烂命一条，能拉个王爷垫背，值了。三皇子到底给了你什么，值得你这么给他卖命？你怎么知道？这京城，本王不知道的事可不多。若他安分守己，本王倒也懒得理会。可他手已经伸到本王面前了，那就休怪本王心狠手辣了。主子，这人怎么办？刚刚怎么说的？照做便是。是。带走。王爷小心，有刺客！你是谁？胆敢在王爷面前放肆？这又是哪来的奇葩？一个个上赶着送死。你说他是刺客，那你是如何得知的？我既然说不出，那就视作同伙，一并送去大理寺，好好查查去吧。不行，我虽不知他具体身份，但他行径可疑，鬼鬼祟祟，定非善类。我也是一片好心的王爷。好心？这京城最不缺的就是好心之人，空口无凭。你说他是刺客，可有证据？虽然我没有直接证据，可当时情势危急，我也是担心你的安危才冲出来的，还请王爷明察。担心本王？本王与你素不相识，你倒是说说，为何要担心本王？王爷天之骄子，国家栋梁，若王爷出事，天下大乱，我也是不忍看到这样的局面。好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！墨雨，把他带下去，好好审查一番。墨雨，把他带下去，好好审查一番。不行，王爷，我也是一片好心，你可要相信我。本王向来只相信证据，若你真的清白，大理寺自会还你公道。你不能抓我，我是侯府的义女，是沈世子魏国门的夫人。沈世子，沈玉北，沈世子不是6年前已经娶妻生子吗？何来魏国门的夫人一说？我真的是侯府的义女。这令牌倒是精细，可是仅凭一块令牌就要本王相信你说的话，未免太过儿戏了。王爷，我真的是一片好心。王爷面前，请让你放肆。王爷，我真的是为了救你，若是刚刚没有我，这刺客恐怕已经伤到您了。放屁！区区一个刺客，怎么可能伤得了王爷？邀功请赏的我见过不少，这么蠢的我头一回见。我只是太担心王爷的安危了。担心本王？倒是能找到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。来人，把他带下去，好好审查一番。不要！王爷，我知道错了。王爷，此人怎么办？关他一会儿，晚一点送去侯府。刺客真是侯府派来的？刺客是三皇子的人，先不论侯府有没有参与，但这个女人的确是侯府的人。这老侯爷一生精明，怎么给沈世子找了这么传的女人？京城传闻，沈世子离家多年，带回一个女子，说是他的救命恩人。侯府为了报恩，便把她收作义女。可他说他是沈世子魏国门的夫人。夫人，只不过是下药爬上了沈玉北的床而已。凑巧那天侯府举办宴席，被人撞破，侯府碍于颜面，便对外声称把她纳作沈玉北的妾。这侯府真是天天热闹非凡呀！王爷，这京城里还有什么事你不知道的吗？把这刺客给三皇子送去。这清闲日子过多了，居然敢把手伸到本王的面前来。是。去找找那小道士。这可是王爷的贴身玉佩，王爷从来不离身的。信号弹一并送去。是。
娘亲，糖葫芦比府里的甜，下次我们还来买好不好呀？好，下次娘亲还带你来。沈小姐留步。世子妃不必担心，在下没有恶意。王爷交代在下将玉佩转赠给沈小姐。王爷怎么知晓我的身份？在京城还没有王爷不知道的事情。世子妃，这是王爷让我交给你的东西，如果遇到危险就打开它，不出半刻，内宇卫军便会到达。那就替我多谢你家王爷。在下告辞。娘亲，我们成功了！多亏了我们小道士神机妙算。嘿，娘亲，你看这布做裙照肯定非常的好看，师傅肯定会喜欢的。确实好看。夫人，我们这些布啊，可都是绣坊定制的，独一份的东西。过了这村儿，那可能就没有这店了啊。确实好看，包起来吧。哎，好嘞。夫人您拿好。哎呀，安安，你拿得动吗？娘亲，你不要小看安哦，安安天天跟着祖父练剑，厉害着呢。是吗？那我们安安可是大力士呢。那以后所有的东西都要交给大力士来拿。好。小姑娘，来看看有什么喜欢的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5两银子，这个簪子就这么一只了，我给你打个折，3两。要不要你娘亲买给你？我不用我娘亲出钱，安安有钱。这个簪子我要了。好嘞。安安，这个簪子你戴会不会太大了？安安戴当然会戴，安安是买给娘亲的。买给我的？夫人可真是好福气，有这么贴心的女儿。那当然，我娘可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娘呢。我们安安也是世界上最好的女儿。那世界上最好的娘亲能给世界上最好的女儿买一个糖人吗？那不行，你今天已经吃过糖葫芦了。哼，娘亲小气鬼。那小气鬼娘亲下次出来带你买糖人好不好？娘亲你最好啦。真晦气，怎么又碰到他了？站住！都什么时候了才回来？侯府的规矩都不要了是吗？不过是带安安出去走了走，还买了一些拜师宴要用的东西，耽搁了一些时辰，算不上坏规矩。区拜师宴，让下人准备就好。堂堂侯府主母，整天抛头露面，哪有当家主母的样子？拜师宴是安安的大事，自是要重视。倒是世子这么晚了在门口拦住我，难道只是为了强调侯府的规矩？我问你，青青的彩礼筹备的怎么样了？世子何时关心起内宅的事情了？少废话！彩礼的事我自会准备，不过世子突然提起此事，是想亲自过问内宅的事，还是想提醒我该给青青姑娘多备些厚礼？你知道青青与我情投意合，你作为世子妃，理应为她准备妥当。都是按测试的规矩在备，试金首饰3套，绸缎12匹，皆是账房按例定的上等货，过2日就能入库。按例？青青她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你就用按例来应付我？我告诉你，我要的是她风风光光的进门，不是让你拿这些破烂搪塞。侯府测试的规矩摆在那儿，我没有苛待的。若是你觉得不够风光，大可以自己去账房添补，不必来指我。孟子，你就这么不想管青青的事？她可是我的救命恩人呢。世子也知道他救的是你的命，不是我的。孟子，你什么时候变得如此刻薄？青青以妾室身份入府，本就委屈，作为正室，本就该多照顾她些。不过是一个妾，
有个轿子从侧门抬进来便是，何必铺张浪费？侯府的银钱要用在该用的地方，而不是用在这些虚名上。爹爹偏心，明明娘亲才是正事，爹爹就只想着那个女人。大人说话，你小孩插什么嘴？阿儿已经6岁了，不是小孩。爹爹若是喜欢秦姨娘，别让她当世子妃好了。你世子难不成想打女儿？安安只不过说了句实话。孟慈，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女儿吗？世子若觉得我教不好女儿，何不将秦姑娘的儿子接来府中教养？不对，我倒是忘了，世子早就将秦姑娘的儿子当做自己的亲儿子了。孟慈啊，孟慈，你这个人简直不可理喻！世子若觉得我不可理喻，大可以自己操办，我绝无二话。好得很。你眼里竟如此容不下青青？容不容得下，不是世子说了算。况且，秦姑娘以妾室身份入府，不必为了些虚面逾越了侯府的规矩。这样传出去，反倒会让旁人笑话侯府。虚面？孟慈，青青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给她体面，就是给我侯府体面。你这无所谓的态度，根本就没有把当家主母的责任放在你眼里。我守侯府6年，府中大小事务从无差错。至于秦姑娘的彩礼，也是按照最高规格在备着，并无差错。我已请示过母亲了，母亲也说青青是我的救命恩人，理应大办特办，好让这京中所有人都看到我侯府乃是重情重义之户。你要是再敢敷衍，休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明明是你自己心偏到角落里去了，还责怪娘亲。闭嘴，这里没有你的事情。世子何故为难一个孩子？若世子觉得做妾委屈了秦小姐，何不给我一份和离书？这样世子也能名正言顺娶秦小姐为正妻。和离书？孟慈，你以为我这侯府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地方吗？别拿和离来威胁我，我绝不会让你如愿的。世子既然看重秦小姐，又何必留我在府中碍眼？和离对世子而言，应该是求之不得的好事吧？和离的事你想都不要想。哦，我倒可以给你一封休书，不过这被赶出家门的骂名，可得你自己担着啊。我6年在侯府勤勤恳恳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如今换来一封休书，世子还真长得开嘴。单凭你善妒这一项，本世子若是宣扬出去，你孟慈还有何颜面在京中立足？到时被众人唾弃的可不是我。世子尽管去说，我孟慈行得正，坐得端，从未做过任何有违伦理道德之事。好一个行得正，坐得端！倘若你真如此坦荡，为何又处处针对青青？我从未针对过秦小姐，倒是世子与秦姑娘在暗中苟且，置侯府颜面于不顾，该感到羞愧的是你。我与青青那叫情投意合，你莫要在此胡言乱语，污蔑青青清白。是否污蔑，世子心中应该最清楚。毕竟当日在赏花宴上，全京城的妇人可都瞧见世子与秦姑娘做行苟且之事。世子与自己的义妹睡在同一张榻上，总不能也是我污蔑吧？当日之事对青青而言本就是意外，你莫要拿此事做文章，败坏青青的名声。世子既然知道会败坏名声，又为何要做出那等不知廉耻之事？如今倒是来指责我败坏他的名声。你简直是不可理喻！我倒要看看，没了我的支持，你们在这侯府能过成什么样？世子大可放心，尽管没了世子，我和安安也能过得很好。世子倒不如想想，现在满城的流言蜚语，你的青青该如何自处？你沈世子，此人在街上惊扰了我家摄政王殿下，我家王爷念其与世子的旧情，并没有多加责罚，还望世子管好自家家眷，不要让无关人等惊扰王爷。沈大哥，你快救救我！他们打我，还骂我。娘亲，你怎么样了？娘亲，娘亲没事。
你们竟敢对我的人动手！世子，还是先问问你的人，干出了什么事情吧。属下告辞。沈大哥，都是他，是孟夫人。他骗我说王爷在酒楼设了宴席，要我前去。他说我只要去了，老夫人就能对我有所改观。我怎知这会是一个圈套？就是故意要引我前去，让我冲撞了王爷，好让我在你面前难堪。爹爹，我听见了。娘亲出门前，孟夫人的丫鬟找过她，这一切都是一意，故意设计的。孟慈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你得罪了摄政王，影响的可是整个侯府。孟夫人，你这些争风吃醋的事情，有没有考虑过沈大哥？有没有考虑过整个侯府？孟慈，青青说的可都是真的，你为何要这么做呀？丫鬟是哪个丫鬟？我今日出门只带了安安，连贴身侍女都留在家中。你告诉我，我是如何引诱你出去的？我自然是听侯府的下人们说的，他们说你前去，我只是想着你可能缺一些帮手，我才跟过去的。我倒是不知道侯府哪个下人敢擅自议论主子的去向，不如秦小姐帮我找出来，也是为侯府整治风气。我还有一事，我想问问世子，秦小姐未过门，依旧是侯府的义女，是又如何？未出阁的女子出门，需经老夫人或我同意，还必须有仆从跟随。她今日带家和私自外出，世子你可知道是谁给的出门令牌？我怎么知道？爹爹肯定知道。我记得上次秦娘偷偷溜出去买胭脂，用的就是爹爹的令牌。更何况，我记得娘不是关了秦小姐禁闭，关禁闭的时候外出。敢问世子，侯府何有这些规矩？我何时给过你令牌？不是的，沈大哥，我没有。这不是爹爹的令牌吗？秦娘偷东西可不是好孩子啊！沈大哥，我只是听了嘉禾说外面热闹，想出去看看。这令牌是我从你书房里顺出来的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知道会冲撞王爷。从我书房里顺的？爹爹，是我不好，是我撺掇娘亲出去的，你别怪娘了。秦姑娘倒是会推脱，把责任都推给一个小孩，私拿令牌出门，还冲撞了摄政王，每一桩每一件，这都不是小事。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啊？沈大哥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出去跟老夫人买些礼品，让老夫人对我的态度好一点。世子倒不如想一想，如今该怎么给王爷一个交代。孟慈，你是侯府的当家主母，你怎么忍心看着青青这样？世子现在倒是想起我了，我和安安走了一下午，有些累了，晚些还要给娘请安。走。孟慈，你沈郎，我求你救救我！我在京城无依无靠，我没有别的亲人能帮我了。这可是摄政王，传闻他心情阴晴不定，心狠手辣，如今这般，想要平息绝非易事。沈郎，那你还是让我走吧，我不能连累侯府，我不怕死。若是摄政王降罪，还请你帮我护好嘉禾。爹爹，娘亲也是为了给祖母尽孝才出去的，你别怪娘好不好？沈郎，其实这些都是世子妃的错，如若不是她，我又怎会冲撞了王爷，落到如此境地？事已至此，说什么也没有用了。你们快起来，你先带着孩子回府，切莫再惹是生非，此事我自会处理。
娘亲，秦青青今天怎么会冲撞了摄政王？不清楚，只怪他自己行事无状，不守侯府的规矩。如今出了事，倒想把责任推到旁人身上。对，所以不可以偷东西，偷东西的人都是坏小孩。是，我们安安啊是好小孩。来看看下午新买的布，想做成什么样子？后天啊就是你的拜师宴啦。孟氏，我把安安的拜师宴交给你操办，你就这样糊弄我？儿媳不敢。安安能拜逍遥大师为师，是我们侯府的荣耀。我之前就跟你说过，要办得得体大方。你就这样寒酸的排场来应付，旁人知道了会说我们侯府小气。娘，并非儿媳应付，逍遥大师性子淡薄，早就言明不喜张扬。若是真的大张旗鼓设宴，定会引来京城半数名门。这有何不妥？热热闹闹的，才能彰显我们侯府的气派。娘，您有所不知，大师素来厌恶权贵扎堆，倘若真的大操大办，定会觉得我们侯府刻意炫耀，轻视沈家。老夫人，前几日去青云道观送帖子，观里的小道童也说大师罪迹铺张。玉北呢？今天是安安的大事儿，他一个当父亲的，怎么能不出现呢？许是陪秦姑娘去了吧？毕竟秦姑娘在京城无依无靠，离了沈世子可不能活。你怎么变得如此善妒的样子？不过是实话实说罢了。娘说我善妒，可当真给我戴了一顶好大的帽子。你莫顾左右而言他。今天安安拜师才是正事，瞧你安排的这些事情，哪有半点重视的样子？娘，安安的拜师宴我自是重视的，只是依着大师的喜好来安排。这就是你所说的重视？清汤洗面，说出去丢侯府的脸。你孟家小门小户上不了台面，可你在我侯府待这么多年，连宴席这点东西你都没学会。沈大哥，这事就别怪孟姐姐了，她呀，可能只是想为侯府节省一些开支吧。这才几日，偷拿令牌得罪摄政王的事就过去了。这秦青青当真是好手段。节省开支？我侯府办宴席什么时候这么寒酸过？孟慈，难道你是想让我侯府变成全京城的笑柄吗？笑柄？若真论起笑柄，世子与秦姑娘岂不是更好笑一些？你不要在这里血口喷人！血口喷人？世子与秦姑娘在赏花宴上做的那些事，全京城的人可都看得清清楚楚。难道这也是我编造的不成？你，沈大哥，你快看孟姐姐，她就是故意针对我，想让我在侯府待不下去。秦青青，你无美苟合，爬上自己义兄的床，难道这些事情也是我故意针对你？好了，都不要吵了。今日是安安的拜师宴，不要因为这些影响气氛。娘，我看他孟慈就是故意把宴席搞成这样，好让逍遥大师误会咱们侯府。这宴席虽然简单，但食材都是按照最高规格备的。这米酒可是江南贡酒最流霞，这虾仁取的是太湖头茶的青虾，皆是请了京城有名的大厨精心烹制。精心烹制？谁知道你是不是为了狡辩胡说八道？逍遥大师到！见过大师。大师，有失远迎。沈老夫人，客气了。大师高风亮节，今日拜师宴，还望大师莫嫌弃简陋。我这儿媳妇儿啊，哎，沈老夫人，此言差矣。此等宴席恰如其分，正合贫道心思。
哎呦，大师，您真是太过奖了。原本我是觉得太过于简陋，怕委屈了大师，所以才想着再添些场面。老夫最烦铺张之事，此言甚好，甚好。大师，一切皆按您之前所提准备，若有不周之处，还望大师海涵。不必多礼，沈夫人，有心了。安安拜在我的门下，那就是一家人。这种宴席摆得甚好，甚好。安安呢？安安去库房去给您的拜师礼了。前2日，安安在街上相中一匹布料，说是给您做琴罩，再合适不过，让秀娘连夜赶制，宝贝的紧，连让我都没舍得多看一眼，说是今日要亲手呈给您。哦，这小孩子还真是有心呐！啊，可不是呢，他天天念叨着师傅，倒是让我这个当娘的羡慕。库房里这么多东西，让我怎么找呢？让小桃姐姐放到库房了呀。怎么找不到？应该昨天就找出来的。师傅该等齐了。从回到侯府开始，我所有的机缘都被这个小孩给破坏掉了，这绝对有问题。难不成他也是传来的？这也没有，到底在哪儿啊？不管你是不是传来的，敢挡我的路，我都不会放过你的。找到了。你到底是谁？哥哥，从背后吓人是不对的。少装傻，你到底是谁？哥哥，我是安安。哥哥不认识我了吗？不可能，你不可能是沈石安。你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嘉禾哥哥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一直在侯府啊。娘亲还说了，我出生之时还是我祖母给我起的名字呢。少装傻了，自从你出现，我就事事不顺。沈石安不可能会弹琴的。今日的拜师宴应该是我的，老佛爷和老夫人的宠爱也应该是我的。什么叫沈石安不可能会弹琴？他究竟是谁？他知道什么？嘉禾哥哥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听不懂？一会儿师傅该等齐了。你也是传书来的吧？哥哥不走吗？一会儿祖母他们该等齐了。这库房年久失修，这货架怎么也倒了？安妹妹，你别着急，我这就找人去救你。传书？难不成秦家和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？怪不得这一世很多事情与上辈子完全不同。不行，我得赶紧出去，师傅要到了。还好一直带在身上。今日是不是安安的拜师宴？是，逍遥大师已经到侯府了。给侯府送些东西去，就当做是给安安的贺礼。是，王爷。王爷，安安小姐出事了。怎么回事？刚刚收到安安小姐发的信号，看位置是在侯府。贝莽，去侯府。是。安安这孩子一向是稳重懂事，今天是怎么回事啊？竟然敢把逍遥大师晾在这里，这吉时可马上就要到了呀！孟子，你就这样教女儿的？长这么大了，毫无时间观念。娘，
儿媳去库房看看。莫不是出了什么意外？在这侯府能出什么意外呢？我看呀，就是这小孩子贪玩，忘了时间吧。妹妹一向受宠，肆无忌惮惯了，大师不要在意。哼，我看都是你惯的，现在简直无法无天。安一向乖巧，定不会误了时辰的。姐姐，你这话说的可就不对了。这小孩子贪玩，总会误了时辰的时候。再说了，这安安还小，恐怕呀还不懂得这拜师宴的重要性。姐姐回头可得好好的教一教，莫要传出去说我们侯府不懂规矩。你一个未过门的妾，出席这种场合才是坏了侯府的规矩。大师，这吉时已经要过了，安安还迟迟未到，我看不会是他仗着自己有些天赋，就不把您放在心上吧？果真如此吗？大师，安安的品行您也是知道的，定不会做出这种事情来。来人，去找找小小姐。是。大师，安安一向敬重您，今日定是有什么事情耽搁了才会如此，您千万不要误会他。没事没事。孟慈啊孟慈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？你趁我不在的日子里怎么教女儿的？现在连拜师宴他都敢迟到。大师依我看呀，这拜师虽然讲究琴技，但是也讲究一个规矩，一个态度吧。是啊，大师，安安妹妹简直就是目无尊长，根本不懂得尊师重道。那我问你，你说应该怎么办呢？啊？大师先前在公主府，你也是夸赞过嘉禾的琴技的。嘉禾这孩子从小就细心钻研，定不会辜负了您的栽培。不如今日就先让嘉禾顶上。莫要胡闹！大师，他不懂规矩，不要和他一般见识。秦青青，你未过门就如此干预侯府之事，你当这拜师宴是儿戏吗？左右都是我们侯府的孩子，这样既不会耽误了拜师的吉时，也能全了我们侯府的面子。大师您认为呢？对啊，大师，这嘉禾的琴技，您当时也是称赞过的。这，我听你们话的意思是让我收秦嘉禾为徒。是啊，大师，嘉禾呀，定会全心钻研，定不会负您的期望，还望大师应允。你简直是无法无天！秦青青，这是我女儿的拜师宴，让我收她为徒可以，但有一个条件。好，大师，您看您需要什么条件，我们都满足您。师傅，弟子定当日夜苦练，不负您老人家栽培。只要您肯收我为徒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条件不高，要让我收你为徒，那倒不如撞死投胎来得更快。大师，你这话是？当日在长公主府，我是给了她面子，没想到你倒如此自信。大师，您不能……看来我的话说的还不够清楚。秦嘉禾和安安，这是云泥之别，老夫的徒弟只有安安。可这安安如今还未到啊！这拜师宴仅仅是走一个过场，老夫一早就已经把信物给了安安，安安才是我的徒弟。说什么天赋异禀，说到底不过是仗着自己是侯府的小姐罢了。老夫收徒从来不看门第，只是安安恰巧是侯府的孙女。老夫今天能来侯府参加拜师宴，也是看在安安的面子。老夫没曾想，却遇到了你等这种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。混账东西，还不回房间反省去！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许出院子。娘，这青青也是好心的。我看你真的是昏了头了，连是非对错都分不清楚，还敢为他求情！来人，把世子也请回去，让他在房间里好好反思反思。慢着，娘，
您不能这么偏心吧？偏心？我要真的是偏心，早就把你那点心思给掐灭了。今日之事，容不得你半点狡辩。摄政王到！摄政王？他来做什么？沈大哥，这摄政王该不会是找我兴师问罪吧？你怕什么？他既然都已经把你放回来了，说明他已经不再计较。见过王爷，见过王爷。今日侯府好生热闹啊！王爷有所不知，今日是安安的拜师宴。拜师宴？我怎么没见主角啊？安安那孩子是去给逍遥大师取拜师礼了，估计这会儿正在回来的路上。我与逍遥大师也算是旧相识了。听闻逍遥大师收了个小徒弟，本王今日特来庆贺。我什么时候认识王爷了？你说是吧，大师？哦，是，我与王爷已经认识许多年了。这王爷来这儿凑什么热闹？沈世子似乎对本王颇有微词啊。臣不敢。王爷驾到，侯府蓬荜生辉。只是今日这拜师宴未曾设大宴，只是家中人小聚，怕是怠慢王爷了。老夫人说笑了，本王今日不过是来凑个热闹，何来怠慢一说？王爷能来也是侯府莫大的荣幸，只是这孩子竟去了这么久没有回来，已经要下人去找了。王爷，大师，稍等片刻。不必了，人本王已经给你们带来了。啊！你去哪里了？怎么弄得如此狼狈？娘亲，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怎么回事啊？祖母，安好害怕，安不敢说。有祖母在，你说。乖徒儿，别怕，有为师在，为师给你做主。嘉禾哥哥，你不是说去找人了吗？你怎么还没回来？嘉禾，怎么回事？什么找人？祖母，是嘉禾哥哥，他把货架推倒，堵住了门。他还说要找人救我，我走不出去，我很害怕。你胡说！我今天根本就没见过你，定是你贪玩误了时辰，才来污蔑我的。我没有胡说，那库房里还有被推倒的货架呢。嘉禾，安安一向乖巧，怎么会无缘无故冤枉你？你且说说，你今日都去了何处？我今日只待在前厅帮忙，根本就没去过库房。没错，嘉禾今日一直与我在一起，怎么可能会去库房？更何况又怎么可能会弄倒货架？一定是这个小丫头贪玩，污蔑我们嘉禾。说不定是你贪玩碰倒货架，现在还来污蔑我。哥哥既然说你没去过库房，那库房地上为什么会有嘉禾哥哥的手帕呢？嘉禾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这手帕也不知是你从何处捡来的，故意污蔑我们嘉禾吧？那为什么手帕上还写着嘉禾哥哥的名字呢？我一直被困在库房，怎么可能去动嘉禾哥哥的手帕？那也不能证明是我推倒货架，说不定是你自己故意放在那儿。为什么要污蔑嘉禾哥哥？被困在库房的时候，心里只想着能快点出来参加拜师呀，见到娘亲、祖母还有师傅。仅凭你一人之词，又如何能证明？又有何人为你佐证呢？本王能作证，这手帕是本王捡到的。王爷捡到的？本王来侯府送贺礼，碰巧听到有人在求救，便循着声音找了过去。结果在仓库门口捡到这手帕，并破门而入，才发现货架已经堵死了门口。安安缩在角落。娘亲，多亏王爷叔叔救了我，不然我肯定就见不到娘亲了。
仓库通风差，安安一个6岁的孩子，今日要不是本王路过，那怕是酿成大祸。世子，你的家教看来也不过如此，义子都快爬上亲生女儿的头上了。老夫以为你只是性情浮躁，没想到你竟然如此歹毒，对一小孩竟下如此重手。我只是跟妹妹闹着玩，没有想这样干。闹着玩？安安向来对你亲厚，你却因一己之私想害她。来人，带下去打30大板，禁足3月。沈夫人，孩子还小不懂事，您就饶了他这一回吧。小小年纪竟然做出如此恶毒的事情，今日不严加管教，日后还不知道闯出多大的祸来。娘，这家和他还小，30大板会不会太重了？若不是你平日里纵容他们母子，家和怎么会如此的无法无天？今日的拜师宴被搅成这样，你也给我回房反省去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拖下去！祖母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，我知道错了。嘉禾，祖母，乖徒弟，不要怕，有为师在，以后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为师还等着你的拜师礼呢。哈哈哈哈哈。师傅，这是我和我娘找绣娘连夜赶制的，用的是我特意挑选的云锦，您看您喜欢吗？喜欢，为师非常喜欢，这是我收到最好的拜师礼。安安，快敬师傅一杯。哦，师傅，您请喝茶。嘿。好茶，好茶！记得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亲传弟子。来人，把本王的贺礼送上来。此旗名为凤鸣，乃是前朝大师所制。今日我便赠与安安，算是当做他的拜师礼。王爷，礼太厚重了，安安年纪尚小，恐难承受啊。本王说担得起，便担得起。多谢王爷厚爱，安安，还不快谢过王爷？谢过王爷。娘，您找我什么事？阿慈啊，这是仁医堂的地契和账册。我想了许久，这医馆交到你手里最为合适。日后等安安出嫁，这医馆一并做了嫁妆添进去。娘，这医馆是您多年的心血，我怎么能……阿慈啊，你性子沉稳，又精通医术，这些年帮着打理侯府上下，我都看在眼里。祖母，我娘亲从小就会医术，一定能管好医馆。还是安安最懂你娘，你收下吧，这也算是我一份心意。预备执意要去秦氏，我总归得顾及侯府的脸面呢，终究是委屈你了。多谢娘。还有一事，明鹤书院今年招收女弟子，长公主已经帮忙递交了信物，10月后开学，安安便可去明鹤书院读书了。明鹤书院是那个以才学绝伦著称、不轻易招收女弟子的明鹤书院？长公主与书院有些交情，听闻安安聪慧过人，便愿意给这个机会，这也是为了安安将来着想。女子多读些书总是好的。耶，我要去明鹤书院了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事情怎么会发生成这样？够了，闭嘴！嘉禾，
你明明说过，只要我能顺利进入侯府，我只需要装装可怜，沈大哥不久就会厌弃孟慈的。现在好了，我也没有当上世子妃。我怎么知道沈世安像个妖怪？书里明明写他8岁还在柯基缠身，连房门都出不了。现在倒好，不仅拜了逍遥大师为师，还得了去明鹤书院读书的机会。你还说孟母会嫌那个孟慈出身低微，可现在好了，连自己嫁妆里的医馆都给了他，乱了，这些计划全乱了。乱了就换条路子，侯府这条道走不通，我们就找更硬的靠山。更硬的靠山？到现在还有谁愿意帮我们？三皇子。书里说了，三皇子早就想谋夺皇位，一直在暗中招揽人手。只要我们投靠他，等他当了皇帝，别说世子妃，就算是贵妃之位，也给你弄到手。嘉禾，你是疯了吗？这种话怎么能往外乱说呢？要是真的被别人听见，这可是会掉脑袋的。富贵险中求，你也不想一辈子被孟慈压在头上，当一个见不得光的妾是吧？可是这三皇子，我们连面都见不到，又如何能信我们呢？我们见不到，有人能见到啊。你是说沈大哥？没错。不行，这侯府一贯保持中立的，沈大哥是不会答应我的。倘若三皇子谋反成功，所谓的中立又有什么好下场？这可是我们唯一的路了。那倘若我们谋反失败了呢？这谋逆可是大罪，是要诛九族的呀！你怎么如此胆小？书里说了，最后登基的就是三皇子，那他就一定能成功。爹爹最信任你，只要你说，他一定会去做的。不行不行，我们就没有筹码，拿什么去说服三皇子？紫药粉下入护城河中，能伪造瘟疫的情景，到时候整个京城都会陷入混乱。三皇子趁乱登上皇位，平定瘟疫，拯救百姓。不行不行，这太疯狂了！你是说你要制造一场瘟疫？那可是会害死很多人的。怕什么？书里写过，三皇子就是靠着这场瘟疫收买人心，最后登上皇位的。我们只是帮他提前一步而已。不行不行，你太疯狂了，我不能这么做。万一要是控制不住的话，既然我能拿出制造瘟疫的药方，那就一定有解药。只要我们将药粉下入护城河上面，等瘟疫爆发时，三皇子已经带着兵马去控制京城，分发解药。到时候所有的百姓都会感恩三皇子，将他视为救命恩人。三皇子还说得不到民心吗？而你我就是助他登基的大功臣，这荣华富贵还不是唾手可得？不行，这也太可怕了，到时候如果被发现，我们可都会死的。现在后悔已经晚了，我们没有回头路了。你也不想一辈子被人踩在脚下。那沈大哥他……沈玉北，等三皇子掌控大局，他若听话，便让他当个闲散侯爷；若不听话，便说他勾结逆党，一并处决。这沈大哥到底也对我不薄？对你不薄，他若真对你好，会让你一直当个见不得光的妾室，会让你我在侯府处处受制。现在机会就在眼前，只要我们成功，你想要的一切都能得到。那我们该怎么做？明日你找个机会接近沈玉北，借助他的名义出府，去见三皇子的人，把药粉和解药的事情都告诉他，就说我们愿意助他一臂之力。可如果这沈玉北问起来，我又该如何跟他解释？你就说是为了侯府的未来，为了让他更上一层楼。他若真为侯府着想，定会帮你这个忙。好，那我可以试试。但是嘉禾，你要向我保证，一定会有瘟疫的解药，不能真的让这个瘟疫蔓延开来，害死外面的无辜百姓。哎，知道了知道了，你只管做好你的事，解药的事情我自有安排。记住，
此事千万不能泄露半分，否则我们都得完蛋。好，我记住了。明天就要去书院了，安安紧张吗？娘亲，明鹤书院是什么样的呀？世子怎会来我房中？我听闻你连日为医馆奔波，晚上还有合帐，我特地让厨房炖了参汤，给你补补身子。多谢世子关心，我身子已无碍。参汤，还是世子留着吧。阿慈，前些日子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世子回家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踏足我院中，想必不只是为了送人参来的，有话不妨直说。好，既然你这么直接，那我也不绕弯子了。这仁医堂交到你手上，你经验不足，秦青青自幼随父行医，对医馆的事情颇为熟悉。我想让他去医堂馆帮忙，好让你轻松些。世子倒是考虑的周全，只是这仁医堂如今交到我手上，该如何打理，我自有分寸，不必世子操心。这青青比你更懂药理，让他打理也好让你轻松些。更何况你们马上要成为一家人，这医馆在谁手上不都一样吗？交给他，世子怕不是忘了，这医馆是娘亲手交给我的。娘那边我自会去说，你既要操持侯府中馈，又要照顾安安，何必为了一间医馆劳心呢？我自幼跟着母亲学医，打理医馆的本事未必比秦姑娘差。秦姨娘连个药材都认不全，怎么管好医馆？这医馆是祖母给娘亲的，不可以让。安，你一个女子占着鹤鸣书院的名额本就不妥，现在还在这为你娘强词夺理。世子此言差矣，安安能得到明鹤书院的名额，那是长公主看中她聪慧，与性别无关。至于医馆，我定会用心打理，不劳世子费心。孟慈啊孟慈，这明鹤书院的名额本就是看在侯府的面子才给的，你莫以为安安真有多大的本事能进这等学府。即便是赠予，那也是赠给沈家后代，秦家和一个外人凭什么来抢占安安的机会？嘉禾叫我一声爹，便是沈家的人。我看你如今眼里不仅容不下青青，连带着嘉禾的前程你也要毁掉，你还有一点当家主母的样子吧？前2日，安安被关在库房，世子不问缘由的就护着秦嘉禾，如今还要为了秦青青来抢我医馆，夺安安的书院名额。沈玉北，你还有半点当父亲的样子吗？我所做的这一切，不都是为了侯府，为了这个家吗？这青青和嘉禾初来侯府，人生地不熟的，我多照顾他些，难道不应该吗？是为了侯府，还是为了你的一己私欲？你身为当家主母，当以大局为重，千万别为了一时义气，坏了我侯府的和气。以大局为重，世子口中的大局，就是要牺牲我和安来成全他人吗？既然如此，这当家主母我不做也罢。你又在胡搅蛮缠些什么？啊，你能不能懂点事？孟慈，我问你，要是没有侯府，你算什么？从明日起，我和安安就会搬到医馆居住，和离书我会签好字。好，好得很。你们等着。哼。娘亲，不要难过。娘没有难过，属于安安的东西不会被任何人抢走。属于娘亲的东西也不会被任何人抢走。安安乖，等娘亲忙完了，就随你去采买去书院的东西。安小姐，孟夫人，你们来了。谁让你来这仁医堂的？孟夫人，是沈大哥说你刚刚接手了医馆，事务繁忙，让我过来给你打打下手，帮你分担一些。
孟夫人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可我真心是想来帮忙的。虽然我也救了沈大哥的命，但是总不能一直在侯府里白吃白住，总是要做些实事的。这就是救了沈世子的那位姑娘，看着倒是挺和善的。是啊，听说侯府待她很好，现在还来医馆帮忙，真是个懂感恩的。秦小姐，这医馆有伙计和掌柜打理，不劳你费心。孟夫人可是嫌我笨手笨脚，帮不上什么忙。青青自知出身微贱，可是青青是真的来帮忙的，绝对没有别的意思。这侯府夫人怎么如此咄咄逼人？对呀，不必多说，你若真想留下，便只在柜台里取药便是。多谢孟夫人，我一定会认真帮忙，绝不添乱。安安乖，娘亲去核对完账目就来找你。娘亲放心，我绝对不会乱跑。掌柜，这当归不对劲啊，颜色发黑，还带着霉味，跟咱们平时的根本不一样。你瞎嚷嚷什么呀？这不过是受潮了，晒晒就能用，哪那么多讲究啊？这一批定价便宜，能省不少钱。师傅说过，这药材泡制差了会影响药效，严重的还会害人。前几日李阿婆喝了那个寿潮甘草煮的药水，这咳嗽反而还严重了。你个毛孩子懂什么呀？那李阿婆是年纪大了，跟这药材有什么关系？你再啰嗦，就把你送回乡下去。秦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又缺什么药材了？哟，秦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又缺什么药材了？我方才听见外面有些争吵，就进来看看。这可是世子爷的救命恩人，千万不能得罪。哦，没什么，就这孩子不懂事儿，把弄潮了药材当成坏的，我这教育他。秦小姐，这药材真有问题，您看这霉点。不过是沾了点霉气，多晒晒就好了。小石头，别怪我没说你，这做事吧，有时候不能这么较真。这开医馆跟过日子那是一样的，都得省着点，要不这银子不都白白花出去了。可这是会害人的呀。小石头，你年纪还小，不太懂事，我看你是有点分不清轻重。这孙掌柜可是我们这儿的老管事，难不成还能害外面那些病患？这仁医堂我也是能做得了一些主的，你要是再敢胡言乱语，别怪我把你给赶出去。听到秦小姐的话了，赶紧把这些都收拾好。秦小姐，库房脏乱，这些粗活就交给这些下人做就行了。您要是沾上灰，那沈世子该心疼了不是？小石头哥哥，这药材当真有问题？这不是第一次了，之前掌柜进的都是一些清热败火的便宜药，就算炮制差了，喝了最多就是没效果。可这次真的不一样。这次怎么了？您看这附子和乌头，正经炮制的附子，它颜色是黑褐色，没半点苦味。可这包发苦还泛白，分明是没煮透。还有这乌头去毒步骤省了3道，要是抓给患者，轻则呕吐，重则是要出人命的。这掌柜真是疯了！怎么会这样？这进药材的银钱比上个月多出了3成，可药材入库的数量却少了2成，这账目对不上啊！娘亲，账目单有问题。你怎么知道？你看。把孙掌柜喊来。哎，这药材是你进的？是有如此。
不过这一点小问题晒晒就能用，又不影响药性。小问题，这附子没有煮透，这乌头没有去毒，这是在害命！你拿着百姓的命换人气，你还有脸说这是小问题？夫人，我在侯府当差10年，这药材的事儿我自有分寸。你有什么分寸？这些都是活生生的人命。这仁义堂是娘亲手交给我的，我有权处理这里的一切。孙掌柜，你被辞退了，现在立刻收拾东西离开。哼！你敢，我就告诉老夫人。你尽管去说，我倒要让娘看看你是怎么拿着侯府的招牌，干着谋财害命的勾当。大夫，大夫，快救救我爹！脉象紊乱，气息微弱，可是症状？他近日可有吃过什么，碰过什么？他就喝了点粥水。他感冒2天了，今早来这取了药，喝了半个小时不到，身体就肿了起来，现在话都说不了了。哦对，就这个。这药，这不是我们仁义堂开的方子。今日陈郎中只看过3位风寒病人，开的都是金防败毒散，并没有这位关防风。就是他！今天早上就是这个姑娘给我们拿的药，她说这药治病好得快，还给我们免了1半的药钱。你胡说！我今早就抓了2包药，还都是按照陈郎中的方子给抓的。我根本就没见过这位老人家。是啊，孟夫人，今日的药方子都是我开的，没让秦小姐单独拿过药。就是他，他穿着仁义堂的衣裳，还说是沈世子的救命恩人，我们才相信他的。就是他害死我爹！就是他害死我爹！我没有，我不是。这是典型的过敏症状，看这反应应该是伞形科药材过敏。是关防风。不错，是关防风。怕是抓药的人不清楚，黄芪和关防风是药天赋易引起过敏。我真的没有拿错药，今天早上陈郎中开的方子，我可都是按着抓的。这黄芪和关防风，我都细细的分辨过。姑娘，黄芪和关防风虽然形似，但气味迥异，常抓药的人怎能辨识不清？再者，仁义堂的药柜都标着药名呢，即便是新的学徒，也很难抓错。你干什么？我爹就是吃了你们仁义堂的药才出事的，你还要杀人灭口！我娘不会害人。他这是过敏，需要马上催吐。我以仁义堂老板的身份担保，如果老人家出了什么意外，我孟慈一定负责到底。端碗温水来。爹，都是你们害了我爹，我要跟你们同归于尽！让爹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就是还有点晕。这脉象稳了，真药真是用得极准。先是催吐排出淤毒，然后有汤药再调理几日，便可痊愈。
谢谢你。快快请起。夫人，是我糊涂错怪您了，我这就给您赔罪。你快好好躺着，治病救人乃是医馆的本分，不必赔罪。秦姨娘这是要去哪儿？怕不是心虚啦，想要逃跑？我没有。你今日抓药可有人证？有啊，有孙掌柜，我追药的时候他就在旁边看着呢。哦，孙掌柜，他说的可是事实？我今早确实在柜台边，可我没注意他抓的是哪味药。孟夫人，这药包里的官防风量极大，按照药方来说，量也过大，肯定是有人故意掺进去。夫人，真的不是我抓的，我也没有那个害人性命的胆子呀。你当然没有这个胆子，你想谋个好名声，也不看看自己能力够不够。这里是医馆，不是你耍小聪明的地方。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来人，把秦姑娘送进衙门，让她在牢里好好反省反省。你敢绑我？沈世子回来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走。你们走。今日之事是我们仁医堂监管不力所致，我在此向您赔罪。日后您前来看病抓药，我们仁医堂不收分文。夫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若不是夫人您，我爹的命就没了，怎么还能要您的钱呢？一码归一码，这本就是我们的责任。娘亲，又贪嘴乱吃东西。娘亲，我没吃。学堂作业有没有完成？都做好了，夫子还夸我文章写得好。王爷今日怎么有空来我医馆？京城出事了，你们现在收拾东西，跟着墨云走，先去别院暂避风头。是出什么事了？这么紧急？城南出现一群人，轻则发烧，重则昏迷不醒，已经好几户人家遭了殃。太医院查不出病因，只说可能是食疫。你们留在京城，我不放心。不，我不能走。现在不是任性的时候，本王自会安排好一切，不会让侯府起疑的。我母亲留给了我一本医书，里面记载了许多疑难杂症的诊治方法，说不定对这食疫有用。况且我若走了，这些病人怎么办？可你留下来，我不放心。我本是医者，本就该以救死扶伤为己任。我只有一个请求，帮我保护好安安。不，我也不走，我要和娘在一起。小小姐得罪了。你放开我，我要我娘！你放开我！带我去看看病人吧。可看出什么了？这不像是食疫，更像是中毒。对，没错，更像是中毒。这是一种极为罕见的毒药，中毒之人不会马上毙命，但是会像食疫一样发热、呕吐，直至昏迷。可有医治的办法？我母亲给我的医书上有记载此毒的解法，行的药材都够，只是有一味积雪草不够。无碍，墨雨，你即刻带人去搜罗全城的积雪草，交由仁医堂。是。倘若真是下毒，这京城怕是要乱啊！你等专心研制解药，其他事交给本王。有王爷在，不必惊慌，不会有问题的。哎，这几日您煎药施针，一刻都没停过，身体会吃不消的。无碍，这也是最后一副汤药了。
王爷，一切都结束了。可有查到是谁？秦家和撺掇侯府支持是三皇子谋反，这场瘟疫就是他的投生术。秦家和三皇子已当场毙命，沈家全族贬为庶人，流放3000年。那我的安安，我让他签了一份断亲书，从今往后，安安和侯府再无任何瓜葛。和离书，沈玉北竟然真的答应了。他没得选，不过他向我提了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秦青青还没过门，义女的身份也没上族谱，沈玉北求我要将秦青青带走。他倒是情根深重。5年前救沈玉北的是一对老夫妻，秦青青花了5两银子从这对老夫妻手上救走了沈玉北，冒领了这份救命之恩。沈玉北现在不是为了报恩，是为了报仇。若不是他们2人，侯府也不会沦落至此。因果轮回，报应不爽，这也是他们罪有应得。那世子妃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与世子已经和离，世子也已被流放，王爷不必喊我世子妃。我母家姓孟，单字一个慈。阿慈。如今我只想好好经营这仁医堂，将我母亲传给我的医术发扬光大，好让这仁医堂成为真正救死扶伤之地，然后看着我的安安长大成人。娘亲，娘亲，这些对我来讲已是幸福。